要说两次任务的感受啊，有相同点，也有不同点。相同的是，我们很幸运赶上了一个伟大的新时代。为了载人航天事业的那一份神圣使命和责任担当，我们矢志不渝。不同的是，第一次飞行是飞天圆梦的激动与兴奋，而这一次，身为指令长，压力更大，责任更重。星空浩瀚无比，探索永无止境。我相信，在指令长的带领下，在我们乘组紧密团结下，在广大科研人员的支持下，我们一定会很快适应太空环境，尽快进入工作状态，顺利、高效、圆满完成任务，探寻更多奥秘，收获更美好的未来。我们将以高质量完成任务为首要目标，科学管战，精益求精，把空间站照料好、维护好，让我们的太空家园更美好。把科学实验做精做细，让太空实验室多出成果，出好成果。